早上八点开始上班。哎，过来嘛，你俩都是帮我。哎，给我脱车子了，医生。流着相同的血，喝着相同的水，这条路漫漫又长远。我们来呗。当然陪绿叶，这一辈子谁来陪？渺渺茫茫来又回。往日情景在浮现。到村子路口了，马上到家。阿克新寨。